行不？好吃吗？很好吃。开始做晚饭啦！今天晚上就跟婆婆2个人在家做一个简单营养的晚饭啊，做一个牛仔骨蒜香牛仔骨。主食的话，我做一个鹅肝炒饭，蔬菜炒一个绿豆芽。今天就不做汤了，我用新鲜的黄豆给它泡软以后，然后做一个豆花。好，先把它打成汁。哇，好浓啊！把这个沫子撇掉。这就是腐竹吧？传说中的腐竹。啊，好鲜呐！腐竹，关火静置2到3分钟。先给它剪开，然后腌起来。先炒肥。朋友从云南给我寄来的松茸。这是自己家种的小辣椒，这个鹅肝是熟的，只能最后放，这个绝对不能炒。隔夜米饭炒饭最好了。开始炒菜，先把牛油放下去。这个蒜给它爆香。一定要放这个。蘑菇出水很厉害，一丢丢的糖来提鲜。豆油，炒胡萝卜，哇，胡萝卜油红红的，好有食欲。
干只要拌着就好了，火关掉。豆花，哇！我炒的饭，对，要点饭。炒的饭好吃。来尝尝这个牛仔骨，可以吧？可以。我觉得挺香的。挺好吃的。行不？好吃吗？很好吃。还不够成功，经验不够，下次再做。撞那个姜奶，这个怎么样？姜撞奶，姜太多了。对，它没有一点点的，它一买就要买很多很多。